歡迎來到新興消息頻道，請訂閱頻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錯過當天最熱門的新聞。我們今天的時事通訊包括以下內容：譚松韻身穿藍色長裙清新宜人。在當下娛樂產業高度工業化、視覺刺激被不斷放大的語境中，美正在經歷一種前所未有的通脹。從紅毯到綜藝，從雜誌到短視頻，冷豔、性感、強勢、張揚成為高頻詞彙，仿佛只有足夠用力的美，才能在信息洪流中被記住。然而，正是在這樣的背景之下，一種不喧嘩、不進攻，卻持續動人的美學形態，反而顯得愈發稀缺。譚松韻正是這種稀缺審美的代表人物之一。從一組造型說起，為什麼看着舒服會成為最高評價？近日，譚松韻在綜藝節目《你好星期六》中釋出的一組造型美照，引發了社交平台的持續討論。她身穿一襲藍色長裙，手提繁花，站在柔和光影之中，沒有誇張妝容，也沒有高強度造型設計，卻被大量網友評價為第一眼就讓人放鬆，像夏天吹來的一陣風。在娛樂輿論場中，好看從來不稀缺，但舒服卻極為罕見。這恰恰說明譚松韻此次的造型觸及到了一種情緒層面的共鳴，它並不是在挑戰觀眾的視覺閾值，而是在撫平觀眾的心理焦慮。時尚層面的深度解析，客製是一種被低估的能力。從專業時尚角度分析，這組造型的核心關鍵詞可以被概括為2個字：客製。色彩的客製，藍色的情緒管理功能。藍色在色彩心理學中往往象徵冷靜、理性、安定，同時又具備溫柔和包容性。與高飽和度色彩不同，它不會主動抓住視線，而是讓目光自然停留。對於五官線條柔和、氣質偏甜的女性而言，藍色不僅能中和稚氣，還能在視覺上建立一種恰到好處的距離感，避免甜美滑向又太或刻意。設計的客製，減法美學的典型案例。這條藍色長裙幾乎沒有多餘裝飾，剪裁乾淨，結構明確，線條順暢，不強調鋒利曲線，裙長得體，保留想象空間。在露得越多越時尚的誤區之外，這種設計反而讓身體比例顯得更加舒展，也讓觀眾的注意力回到人本身，而非服裝本身。鮮花不是道具，而是情緒語言。不少網友在討論中提到，如果沒有那一籃花，感覺就不一樣了。這恰恰說明，鮮花在這組照片中並非裝飾，而是一種視覺語言。從視覺敘事角度看，花的自然形態弱化了澎湃感，花的色彩層次豐富了畫面，卻不搶焦點。花的象徵意義指向生命力與溫柔。更重要的是，譚松韻與鮮花之間的關係是共處而非展示。她沒有擺出強烈姿態，也沒有試圖控制畫面，而是讓自己成為畫面的一部分。這種姿態在高度商業化的藝人寫真中極為少見。專家視角，為什麼她漂亮卻始終不俗？在審美評論領域，有一句被反覆引用的話：俗氣往往源於用力過猛。多位時尚與形象管理領域的評論人士指出，譚松韻的外形條件決定了她並不適合走攻擊性路線。她的優勢並不在於古香的鋒利，而在於整體氣質的穩定、連貫與可信度。真正讓她顯得高級的是以下幾點長期積累的特質：妝容永遠為氣質服務，而非證明我很美；肢體語言放鬆，幾乎沒有表演型姿態；表情管理克制，笑容真實而不營業化。這種美學選擇本質上是一種自我認知的成熟，她清楚自己是誰，也清楚什麼才是最適合自己的表達方式。輿論場的分化，為什麼有人覺得太安全？在高度關注的同時，爭議也隨之而來。
部分網友認為，他的造型永遠在安全區，風格缺乏突破性記憶點，在紅毯或時尚競爭中不夠搶眼。這些評價並非毫無依據，它們反映的是主流娛樂審美中對刺激感的依賴。在短視頻時代，記憶往往來自誇張、反差與衝突。然而，另一部分聲音卻呈現出完全不同的態度。6. 來自普通觀眾的祝福式評論，一種正在增長的審美趨勢。在評論區中，大量點讚極高的留言並不是專業術語，而是非常生活化的表達。它一出現，我就覺得這期節目會很好看。雙引號，看它不會焦慮，反而很治癒。雙引號，不需要驚豔，但很耐看。雙引號，這種美才是能陪人很久的。雙引號，這些評論本質上是一種祝福式評價，不是要求它更美、更強、更耀眼，而是希望它繼續這樣就好。這種輿論現象折射出當代觀眾心裡的一個重要變化。在高壓、內捲、審美焦慮普遍存在的環境中，越來越多人開始珍視低攻擊性的公眾形象。7. 從個人氣質到視覺符號，它的文化意義。當一種形象反覆被識別、被信任、被投射情緒，它就不再只是個人風格，而會逐漸轉化為一種穩定的視覺符號。在影視作品中，譚松韻常常承載着治癒、真實、溫暖的角色功能。在現實曝光中，它延續了這種低侵略性的存在方式。久而久之，觀眾在看到它時，形成了一種清晰的心理預期：安心、放鬆，不會被冒犯。在當代視覺文化中，這種符號極其珍貴。它證明了一件事：美不一定要成為中心，也可以成為背景中的光；不一定要震撼瞬間，卻可以陪伴很久。結語：真正的仙女感是一種長期選擇。回到這組藍色長裙的造型，它之所以成立，並不是因為設計多麼複雜，而是因為它與譚松韻本人長期建立的氣質邏輯高度一致。所謂仙女感，並非濾鏡、裙擺或擺拍，而是一種由內而外的審美統一。風格不逾矩，表達不焦慮，美感不侵略。在浮躁、喧鬧、競爭激烈的娛樂環境中，他選擇了一條看似緩慢卻極為穩固的路徑，而事實證明，這種選擇正在被越來越多的人理解、認可，甚至珍惜。或許，這正是他能夠被長期喜愛的真正原因所在。